八卦图是中华民族在没有文字以前最早的文明记载。学习易经，首先就是要搞懂八卦图。那么八卦图是怎么产生的？这8个卦象又分别代表着什么意思？为什么说宇宙万物全部包括在这8个卦象之中了？是否能有什么好办法可以使我们轻松地搞懂八卦图呢？台湾师范大学曾仕强教授将引领我们一起感悟易经的智慧。请继续关注八卦定乾坤。读易经怎么读？你先把8个卦搞清楚了，所有的事情都离不开这8卦。所以八卦就是易经，易经就是八卦，连起来就叫易经八卦。八卦是什么？就是我们从宇宙万象里面，我们归纳出8种基本的元素。宇宙构成的元素，我们从易经里面得到的信息是说有8种。哪8种？就是跟我们人类生活最息息相关的那8种。第一种一定是天的。老讲没有天，那什么都没有了，一片寂静，动植物都没有，那成什么世界？有了天，我们一抬头看到了，我们一低头马上会看到底下，那底下是什么？地嘛。所以天地这2个，我相信没有人会离开的。人一旦离开天地，当然可以啊，偶尔做航天人，很荣耀，非常好。如果让你从此离开地球，你就永远做航天人，你愿意吗？我不知道，想想还是地球好啊。天地是我们人的根本，离不开的。天地之后，你马上想到什么？马上想到2样东西：水跟火。你没有水，你活得了吗？你没有火，你吃什么？你看，你这样去想，你就非常清楚说，易经本来就是从自然里面去把它萃取出来的一些道理。所以天地水火就是4个最根本的东西。天地水火就满足了吗？没有。有时候火太大了，很热，我们就开始什么扇扇子，就是希望风啊来了。可见风也很重要。这个风啊来了以后，你马上会想到跟风相对的是什么？就是雷啊！你打雷的时候那种感觉，跟风来的时候那感觉，经常是对比的。所以天地水火雷风，那你会想到这个风为什么从那边进来？为什么不从这边进来？一看哦，原来山挡住了，山会挡住很多东西，怪不得风从那边来。所以山又变成很重要。那山挡住风，那风从哪里来？那边是什么？那就是海嘛。也不一定完全是海。你看很多地方它没有海，就把泽叫做海。像云南，云南说海子就是一个湖、一个泽、一个涵，这样8样东西就出来了。天地水火雷风3泽。所有世界上的事情都是这8种东西彼此互动。你看雷跟风互动，雷跟山互动，雷也可以跟天互动，怎么不可以呢？一个雷可能打到天上去，一个雷可能从地下砰一下跑出来。所以我们就把这8种现象定位8个金卦，就是基本卦。而且这里面呢，它只分成2个小系统，一个就是跟天有关系的，
一个跟地有关系的，所以非常容易记啊。伏羲是通过认真观察发现，宇宙虽然有着万物万象，但都是由8个最基本的元素所构成的，这就是天、地、水、火、雷、风、山、泽。那么伏羲是怎样利用阴和阳这2个符号的变化组合，来代表着8种自然现象的呢？你看我们怎么画天？各位一定要从很远很远的古老的人类，他们很单纯的思维来想象他怎么画天。很自然，我们就画了这么一条弧线，就是天。而且你会发现，天不是薄薄的一层，好像天外有天，天上有天，这很容易了解哦。所以就画3条，像今天画彩虹一样的，那个卦就出来了。卦象就是这个卦像什么嘛？像什么？像天，天就这个样子。那地呢？地在天底下，你看到天边有地，那个天边也有地，可是当中呢，它有河流隔开来。你站在河流这边，你会发现，哎，那边有天，这边有天，这个天是连在一起的。可是土地啊，它是分裂的，所以这边一块，那边一块，那很自然，它就画成一个断掉的一个直线。你也知道，土也是蛮厚的，也不是薄薄的一层，所以用3画断掉的直线。我们把8卦分成2类，一类是跟天有关系的，一类跟地有关系的。你看，你把天画下来，然后你又发现这3条直线，按照我们现在的了解，其实这个也是从以前传下来的，就叫上中下，不然怎么分呢？爻这个字啊，是易经里面独特的一个用语，就是它每一画都叫一个爻。最底下这一画就叫下爻，当中那一画叫中爻，最上面那一条就叫上爻。爻就是一个符号吧。天最底下那一爻动就叫做天底下动，天当中那一爻动就叫天空中动，天上面那一爻动就叫做天上面动，这非常清楚的。那为什么用总数来代表动呢？因为物以稀为贵嘛。2个阳一个阴，那阴是少数，所以以阴为主；2个阴一个阳，那阳是少数，所以以阳为主。天下面动是什么？天下面有什么东西在动啊？马上有人想到树木啊，也没有错啊。天底下动的那就是树木，那时候树木最高。但是人会想到树木动吗？而且树木，万一那个地方没有树木呢？也有地方没有树木呢？所以更普遍的、更容易想象的，就是风来了嘛。风来了，就是天底下有一个东西，我们是看不见，但是很明显感觉出来，它是在动啊。天底下动，风；天空中动，那更容易的。只要有一个地方火烧，我们在天空中就看到一片火焰，一片火海。就算是小小的火，它一定有烟。所以天空中动就是火了。那天上面动呢？这就比较麻烦了，因为以前也没有直升机，也没有卫星，你怎么看得到天上面是什么？这人类聪明就在这里。有一天你在池塘里面一看，你就发现怎么天空跑到底下去呢？啊，为什么我的倒影好像在上面呢？大家就知道了，池塘就是天上面动。
你看这三个东西都跟天有关系。天就是三画直直的，没有断掉的，连续的，那就叫天。天下面动，风，就是上面两个连续的，下面一个是变动的，它动就是天底下动，风。天空中动，火；天上面动，泽。很快就记住了。地也是一样，地是三条断掉的线，这三条断掉的线也是分成下、中、上。地底下动，什么？打雷。打雷，我们总感觉到，嘿，地底下有东西在动。地当中动，就是我们刚才讲到的水嘛。水就是在地当中一直不停的流动。那地上面动呢？地上面动跟天上面动同样花一点想象力。地上面很多很多东西啊，你说牛在动也对呀，狗在动也对呀，我们人在动也对呀。但是这些啊都是枝枝节节的现象。各位有没有发现，《易经》把我们的思维不断的提高，提高到去找到根本的东西。地上面最大的动就是山嘛。那这样一来，我们又知道雷啊、水啊、山啊是跟地有关系的。那加起来就是八卦。八卦看起来复杂，其实只要明白它是怎么产生的，也就很简单了。三个阳爻代表天，天下动是风，天中间动是火，天上面动是泽。三个阴爻代表地，地下面动是雷，地中间动是水，地上面动是山。学术界对八卦的由来有很多解释，在这里曾教授阐述了他对八卦产生的个人理解。但是我们看到的八卦图上面写的并不是天地风雷水火山泽，而是乾坤巽震坎离艮兑，这是为什么呢？曾教授也有一番新的见解。天地水火雷风山泽，那这样就能够了解宇宙人生的一切吗？好像也不能，也不能。所以我们慢慢的把天叫做乾，把地叫做坤。这个乾坤两个字啊，我们现在用的是太多了。我们可以说乾坤定义，就是说这个天地啊，它已经定位了。我们可以说颠倒乾坤，就表示乱了套了。我们用这种词汇，里面还有乾坤的相当之多。可见天它用乾来代表，地用坤来代表，我们现在已经很熟悉了。乾坤乾坤就是天地天地。可是我们要想想看啊，你天不可以用其他来代表吗？一定要用乾吗？我们从易经里面可以很清楚的看到，天，它到底代表什么？我想这是经过一个长期的思索才得到的答案。代表刚健，不但刚哦，而且要健哦。我不但说我很刚强，而且还要很久。一阵子刚强，马上软弱下来，这算天吗？所以刚是刚，健是健。刚是很刚强，健是经得起考验、经得起时间的折磨，然后它有一种持久的意思。所以刚健的意思就是很久的刚强。你看天，不管你怎么样，它一年又一年的，它始终就是那个样子。没有哪一天天说算了，我很疲倦了，我今天要休息的，让人类啊过着
昏天黑地的日子没有。所以我们就了解宇宙间有一种很刚健的这种性能，我们就用谦来代表。那坤呢？大家想了半天，坤是什么？啊，柔顺。坤是非常柔顺。你看土地，你高兴挖个洞，他就让你挖；你归心山上堆个土堆，他就让你堆。你把那个动物的尸体埋进去，他也不抗议。各式各样的植物毒虫里面长起来，他都很欢迎。天，它很刚，它很健；而地呢，它很柔，它很顺。你看这两种一配合起来啊，你就知道啊，这个天地呀，实在是人类生存的好地方。那风呢？风也是两个性质。一个风吹出来的时候，它是无孔不入的。你看风一来，全身都感觉冷。你只要有一个地方露出来，它马上就能灌进去。所以第一个，它是入，而且它很齐。所以我们就用一个字来代表它，叫做巽。巽这个字就是它很齐，它又很入，不是表面。那雷呢？雷给我们最大的感觉就是，它是震动的，它是震动。你看打雷一来，心惊肉跳。所以我们就把它叫做震。乾坤震巽。那水跟火呢？水呀，尤其是我们中国人，我们又喜欢水，又怕水。水一来就泛滥成灾。水来最大的问题就是把泥土冲开的，冲掉的。所以你看那个坎，它就是欠土。凡是欠土的地方，都是被水冲过的。所以我们把水叫做坎。代表8种元素的卦象之所以在八卦中被重新命名，一方面是因为这种元素本身的自然属性，比如天刚地柔、雷震风巽；另一方面也揭示出自然现象与人类社会的相通之处。水被称为坎，就表现出水就像我们生活中的坎坷一样，你怕它，但又不可能离开，只能面对它。那么火和山泽的命名又能给我们什么启发呢？那火呢？火啊，火一起来以后，很多人都跑去看了，因为它很美丽的。但是我们再看深一点，我们就知道，烧到最后是同归于尽的。你看火的特性，就是说它很能烧人家，它烧完把人家都烧光光了以后，他自己也没有了。所以我们才用离呀。离就是到最后，你自己也不见了。你看我们现在救火还是用离的方法。这片火实在太旺，怎么救也救不了，我们就把四面打通，隔绝的，让它烧吧，看你能烧到什么时候。当你把这边都烧光了，你烧不出去，你就灭了，那就叫离吧。那山呢？山在我们所能看到的自然现象里面，它是唯一停止的东西。而且我们人一走到山一看，哎呀，这么高，我怎么过得去呢？啊，歇息一下，暂停暂停。所以它有止的意思，也就是告诉我们，你欲望太多其实也不好，你稍微把自己做到一个合理的要求，适可而止，你才是好的修养。所以艮卦其实跟修养有很大的关系。一个有智慧的人看到山总觉得我有需要把它征服嘛，
我一定要爬过去呢？我就在这里不好吗？而且你征服了这个山，你会发现还有更高的山，那你们累死自己。像这些啊，都是历代慢慢加以扩充、加以发挥的东西。但是当初定这个字的时候，的确是一针见血，抓到根本，这是我们非常佩服的地方。根就是止、停止，但是停止不是永远的停止，世界上没有永远停止的东西。你止一下，休息是为了走更长的路。最后一个叫做泽，泽为什么叫做对？你看对旁边如果加上一个竖心旁的话，它就叫做喜悦。你看到泽水的时候，你的心情是很喜悦的，所以我们把它叫做对。这样一来我们就知道了，这8个基本卦我们非常容易了解，而且真的跟我们生活息息相关。你再怎么绞尽脑汁想要想第9种、第10种，我看都很难。所以，我们就把这8个基本卦画成八卦图。我们的亭子也做成八卦亭，就是告诉我们，我们是生活在这8种基本元素当中，我们自己怎么样去调试？调试什么？使我们品德越来越高尚。这样你就完全了解易经。那其他的都是从这里衍生出来的。八卦流传已久，是学习易经的基础。以上是曾仕强教授在多年的易经研究之后产生的理解。早在宋朝，大哲学家朱熹所著《周易本义》中的《八卦取象歌》，就是对这8个基本卦的描述。这首词生动形象，朗朗上口。千山连坤流断，真阳与艮复完，离舟去，潭中南，水上泉。伏羲一画开天地，代表了宇宙万物的起源，又以八卦定乾坤，把宇宙中所有的物质归纳为8种基本的元素。但是随着现代科学的发展，我们逐渐地发现，世间万物如此繁多，人类社会复杂多变。伏羲在几千年前所画的八卦图，真的就能包括宇宙的一切吗？整部易经就讲这2个字：八卦。64卦也是八卦。很多人不相信呢，易经只有64卦就能统合全球的东西吗？有那么容易吗？我们再想想看，64卦，每个卦有6个爻，6乘64就384个爻，所以64它又变成384。而这每一个爻跟每个爻的动换来换去，牵一发动全身，这在易经里面随时可以看得到。一个卦里面有6个爻，随便哪个爻一改变，它又变成另外一个卦了。我们常常讲又变卦了，又变卦了，就表示说它经常在变。爻有变动的意思，也有仿效的意思。你看每个爻它可以变阴，可以变阳，它都可以。可是，一变阴一变阳，它就变成不同的卦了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得出来啊，64有6，然后彼此64再跟64互动，因为一个卦可以变成好几个卦，就有4096种变化。记住，
宇宙一切都是动态的，随时在改变。人的命运也是动态的，随时在改变。你说没有啊？我从来没有改变过啊。那很不好意思，那就是告诉大家，你这个人实在太不长进了。从来没有变，就是太不长进。所以从现在开始，也不要见面说，哎，好久不见了，你都没有改变，不要讲这话，那是骂人的话。士别3日，是刮目相看呢。3天不见，你就变了个样子，而且越来越长进，这个人才是可爱的。好久不见，你都没有改变，那这个人听起来应该很惭愧才对呀。天天都有新气象，叫做日日新，又日新，这才是我们追求的东西。因此呢，真正会看一个人的命，他是从动态里面去了解。我说的非常清楚，中国人的学问，你只要把它变成静态的来看，那你糟糕了。有例行就有例外，那可能你就是那个例外的，那你不是很倒霉吗？我想这种观念呢，是易经给我们最宝贵的东西，使我们的脑筋非常灵活，千变万化，一个刹那有几百个念头，甚至几千个念头。中国人脑筋动得快，跟易经的变化多端。你看它很少，它可以变很多；你看它很简单，它可以变得很复杂；你看它只有一，它可以变出千千万万种不同的花样。所以，只要有任何一件东西，你都可以把它安放在我们的易经里面，一直到永远。这才是我们中华文化源远流长一个非常关键的事情。它就一，非常简单，可是它千变万化，但是万变不能离开这个一，叫做万变不离其宗。八卦告诉我们，天地是定位的，你人不要老是要去搞颠倒是非呀，搞来搞去。人活在一起，大家过群体生活，他总要有一个定规吧，不能说我喜欢这样，我爱这样，我想这样，那怎么可以？彼此要配合，我们就必须要有共识。八卦就是人类最早的共识。八卦因为只有符号没有文字，所以被称为无字天书，而给八卦注上文字，使其成为易经的是周文王。那么周文王是在什么情况下写成的易经呢？请看下一集。